双天官寇准要让贾仁炳冒充杨延昭去退藩兵，可杨宗保教给他说北方话呀，怎么教也学不会，就这么一句，好你大胆的韩昌韩延寿，学了十了遍了也没学会。寇准急了，说你要学不会呀，我就杀了你。最后还来了这么一句，麻子麻子你别闹，你的事情我知道。说完这句话，寇准眼睛紧盯着面前这个人柄人堂会，六郎呢也瞅着寇准，寇准眼盯着面前的人柄，好像要从对方的脸上每一个细微表情找出什么破绽来。而杨六郎呢在这个时候也瞅着寇准，好像要从寇准的眼神里推测出他究竟知不知道我是杨六郎。两个人互相看了一阵子，还是六郎说了，寇大人，你说这话是何意呀？我说这个话呀是什么意思你自己知道，你不要跟我装糊涂。哦，寇大人，我从未跟你装糊涂。我告诉你牛贩子，我寇准审过葫芦，问过黄瓜，打过城隍，套过土地，假扮阴曹，夜审潘红，你都知道不？哦，我早有耳闻呐。有耳闻就行，什么样的人什么样的案我没问过。我不管他什么以花接木，历代掏江，以假当真，冒名顶替，张冠李戴，诈死瞒名，都掏不出我的眼睛，你知道吗？寇大人，我知道，可你说了这么半天是什么意思，我还怎么有明白呀。八王心想，寇准你这是干什么呀，在这阴阳怪气的。杨六郎啊这阵装不懂。寇准说，好吧，你不明白就不明白吧，早晚我让你明白，今天这几句话我就问你能不能学会。寇大人呐，你让我慢慢的学呀。慢慢学不行啊，你要再不学会了我就给你抖了抖了。天官大人，你给我抖了什么呀？人柄，我问你，杨六郎充军云南的时候是不是在你们家住的？是啊，是在我们家里住的。你们两个互相谈文论武有这个事情没有？有啊。你们两个都互学方言，你学北方话，杨六郎学南方话，这个事情有没有？这个是吗？这个是。你是听谁说的？我是听谁说的？我是听杨宗勉说的。我去天波杨府曾经给六郎去吊孝，问过宗勉，宗勉说你们两个没事就在书房里边互相学话，据宗勉说你们还都学得挺好，有时候谁一学谁呀，就分不出谁是谁来了。那今天你怎么就一句话也学不会了呢？难道说杨宗勉10来岁的孩子还能和我说谎吗？六郎一听啊，心中暗想，这个寇准怎么跑宗勉那儿找毛病去了？是啊，他是个孩子，没有戒心，容易说实话，可这一来自己就没法再说学不会了。天官大人，我学是学过呀，当场能学像，过后就学不像喽。哦，你那阵儿当场能学像，那怎么今天当场你也学不像了呢？你一句也学不会了？你给我说句痛快话，你这几句话能不能学会？寇大人，能呐，能学会，这就行了。我限你明天一天的限期给我学会喽，后天就去退韩昌的兵马，要耽误了事啊，我就杀了你的头。好好，我一定学会。宗保啊，明天你到店房里去教他一天，不用他再往这跑了，他病还没好呢。是，天官大人。八王在旁边一瞧啊，神鬼怕恶人呐，这寇准一哈呼，这人柄他就能学会了。寇准说，好了，今天你们都先回去吧。杨六郎装着强打精神站起身来，让两个伙计搀扶着慢慢一步一步的就挪出去了。这儿呢，寇准与高王商议，马上派太原府的总兵刘茂回朝搬兵，火速动身，是立即行动。刘茂带着元帅的书信、王爷的手谕，上马提刀，带着十几名随从人役，
出了瀛州回朝搬兵走了。瀛州城这两天韩昌是一日三次攻城啊。到了刘茂走的第三天了，寇准问杨宗保，那个扔饼学的那几句话怎么样了？天官大人，昨天在店里我教了他一天，看来这任叔叔啊还算是学会了吧。嗯，他的病好了吗？大见轻了。正说着话，人一报，任秉道让他进来。差役传唤杨六郎就走上了大堂，给八王高王天官大人见礼。寇准说，任秉啊，你的这个病好了？我已经大见轻了，还是有些头重脚轻，走路不稳呐。你要把我那个青黄汤都喝了三合散都闻了啊，那你就全好了。六郎一听啊，可别提你那青黄汤跟三合散了，我要都喝了都闻了，没病也有病了。八千岁说，寇准呐，他重病初愈，这种样子能去退兵吗？王爷你甭管，不要紧，您就放宽心吧。任堂会呀，你那两句话学的怎么样了？宗保要是说一句，你就能够学一句吗？啊，可以了。那好吧，那你学一学我听听。宗保说，任叔叔，那咱们就学一学呀。好，来吧。宗保说，好，您听着，好你大胆的韩昌韩延寿。六郎在旁边说了，好你大胆的韩昌韩延寿。对，任叔叔，接着我再跟您说。杨宗保接着往下说，最后六郎说了这么几句，好你大胆的韩昌韩延寿，竟敢兴兵犯我疆土，本帅杨延昭岂能容你。杨六郎这一学呀，八千岁低低的声音在寇准的耳旁说，寇准呐，此人真与我妹丈相似啊。呵呵，王爷呀，相似他可不相同啊，真金跟黄铜相似，那骨子跟油子相似啊，但差得太远了。八王说，是啊，死了燕昭就再没有燕昭了。寇准说，这两句学得不错，到时候我就让你披挂起来到疆场之上说这几句话去退兵。这个大枪怎么端你学会了没有啊？宗保说，那全学会了。天官大人，我任叔叔也会练枪。这个杨六郎有了，现在还缺少他两旁的将官呢。当年那个杨六郎有孟良交战，一左一右，韩昌一听见孟良，那也是惊魂丧胆，怕他那个火葫芦啊。可如今这个孟良交战，两个人不知跑到什么地方去了，咱们这个营中能不能找出两个人来装一装孟良交战呢？高王说，咱们营中啊没有长得跟孟良交战相似的人，像任秉这样长得跟六郎十分相似的人，那简直说太少了，不能找得出来。寇准说，那不管怎么说呀，杨六郎身旁得有两个副将啊，这两个副将得瞅着威风凛凛，那才能行呢。这个时候鲁南王郑印在旁边说了，哎，寇天官，这任秉手底下可有两个放牛的，我被押在木龙囚车往幽州借的时候，在半路上是他们两个打跑的番兵把我从木龙里边给解救出来的。那两个人呢，那真是两员猛将，好大的托，要给他们两个穿戴起来站在六郎的左右，那真像两尊金刚。寇准说，有这样的人啊，那还不赶快把他选到这里来。杨六郎说，天官大人，他们两个是两个愚蠢之人，是个傻子啊，恐怕不行呐。寇准说，越傻越好，傻子不会说瞎话，傻子不会营私舞弊，让他干什么他就干什么。任秉啊，你快回店房把那两个傻子领来。八千岁说，好吧，孤王现在是用人之时，贤者必取，能者必用，只要他能打退番兵，孤王我就封官呐。杨六郎一听，好吧，我这就得去叫他们两个喽。
杨六郎只好从知州衙门里边回到了仁和客店，心中暗想，要让他见八王，那得交给这二位，得让他们会说话呀，不然这两位头一句脚一句，不定哪句惹得王爷生了气。杨六郎回到店房屋里边之后，把董铁锤、宋铁棒就叫来了。董宋这二位进屋一看，啊，任大爷呀，叫我们两个干什么呀？你们两个刚才干什么了？刚才放牛了，跟他们一块上外边转一圈回来了。我跟你们两个说，现在呀，八王千岁要见你们两个。啊，八王千岁，这八王千岁他是干什么人？这个八王千岁呀，就是除了皇上就是他打了。哦，那他找我们干什么呢？要让你们两个跟随我一同去推韩昌的人马。韩昌啊，就那偷牛的。那八王千岁他那么大，他叫我们俩去给官不嘞？六郎一听，这傻子还懂得要官呢，到在那里就给你官了。那行啊，您看我去不去啊？哎，那咱们得去，那不去就做不着官了。六郎说，就这么样子，这样去是不行的。那得怎么去呢？你得学会了礼节。什么礼节呀？就是懂得给王爷见礼。好，见礼就磕头呗。对了，那我会，光磕头不就行了吗？光磕头不行啊，你还要说话呢。说什么话呀？你就说，八王千岁在上，小人董铁锤、宋铁棒与王家千岁见礼。哦，这我们记住了，说一遍我就记住了。你说一遍我听听。你听着，王八千岁在上，董铁锤在下。六郎说，糟了糟了，糟了。怎么糟了呢？是八王千岁不要颠倒过来。哦，是八王啊，八王，王八，差不多啊。那差多了。你要敢颠倒过来的话，就砍掉了你的脑袋。好吧，我们多背两遍呢，那可别砍脑袋。董铁锤、宋铁棒这两个人叨咕了好几遍，六郎一看背得差不离了，可以跟着我去吧，走吧。带着董铁锤、宋铁棒就来到了知州衙门，让他们临时在堂下等候着。杨六郎先走上堂来，八王千岁，那连个人我已经领来了。八王说，快选他们上堂。六郎领着董铁锤、宋铁棒往堂上这么一走，这两位往两旁边一看，大堂上站着很多的文官武将，一个个官袍带履，明光月眼。往上边一看，正当中坐着一个人，正是八千岁，头上戴远游冠一顶，身上穿四爪龙袍，腰横玉带，足蹬超靴，三绺墨髯飘洒胸前。六郎低低的声音跟他们俩说，快跪下叩头。这俩人一听，扑通跪下了。刚才在店里边背那词儿啊，全忘了。这俩人抬起头来，瞪着眼睛瞅着八王，一句话也不说，把八王千岁给瞅得吓一跳。八千岁一看，这两条汉子身高过丈，比普通人高一头大一圈，像两尊黑塔一样，心想这两个人要是穿上盔甲在疆场上一战，吓也把他们吓跑了几个。不过他们俩一个左眼大，一个右眼大，这俩人一块瞪着我，这干嘛呢？其实这二位在那想词儿呢。董铁锤心想，哎呀，这人是谁？宋铁棒心里合计，哎，是八王啊，还是王八呀？
记不准嘞，这记不准可别乱说呀，说乱了可得砍脑袋，那可是怎么也得说话呀。他一看这八王穿的龙袍是黄缎子的，我黄老头在下，我在上啊，我给黄老头见礼了。杨六郎在旁边一听，这回可挺好，上下颠倒啊，他跑上面去了。寇准在旁边一听啊，这俩呀，这是真傻。这两个跟那杨兴还不一样呢，杨兴是有时候真傻，有时候假傻，这俩都傻透腔了。寇准心想，这个任秉难得能使用这样的人，看来这任秉是用人有方啊。八千岁说，下跪是什么人？我是董铁锤。我是宋铁棒。知道孤王找你们来有什么事情吗？听说啊，找我们来是要让我们做官的。八王一听，这傻子也知道做官啊，你想要做官吗？想做官啊，那做官多好啊，穿那个戴那个，吃那个还喝那个。寇准在旁边问了一句，那你们两个要做什么官啊？那个看着给呗。八王说，像你们两个自己觉得能做什么官呢？你要封官就给大点呗。寇准一听，那你要几品官呢？古代年间做官论品，一品最大是宰相，七品就算最小的了，县令。这品越大官越小。这两位一听问要几品呢？那要说要几品，那小的也不行啊，你怎么还不得给个七十来品呢？寇准一听说，哦，好了，我是吏部天官，我就是管做官的，我就封你们两个是72品的放牛大将军。这官一封啊，两旁人一听全乐了。大伙一听这72品一个月多少钱呢？俸禄银子都没法给了。俩傻小子一听，那我就谢谢了。那我这72品官干什么呀？你这72品官就听你们任大爷的，该怎么放牛还怎么放牛。不过现在要让你们两个跟着你们任大爷到前线去退辽兵。什么辽兵啊？六郎在旁边说了，就是那个偷牛的去打韩昌。哦，打偷牛的。对了，韩昌是最大的偷牛的，我们俩保证能把他给打死。寇准一听，感情他把韩昌当成偷牛的了。寇准说，任秉啊，我想要让你冒充杨六郎到疆场上试一试，你看应当怎么布兵啊？刘郎说，寇大人，排兵不准我是一概不知啊，我听你的安排。寇准说，好吧，你不知道就听我的。寇准与高俊宝两个人商量了一下，高俊宝传令让杨宗保带领一队人马出东门绕到北门接应，让郑王爷带领一哨人马出西门绕到北门接应，然后呢让杨六郎在北门以内披挂整齐，乘挂坐马等候出城。这里安排停当了。再说城外的韩昌、韩延寿一天三次接连的攻城，这天正在那攻着城呢，就听左右两侧战鼓齐鸣，杀声震耳。远远的一看，是杨宗保和郑黑虎带着队伍从两面攻上来了。韩昌一瞧，微微一笑，呵呵，韩昌心想，你们从两面出兵，这是我早就预料到的。他马上吩咐萧天左、萧天右兵分两路给我抵挡宋军。正面的队伍呢继续攻城。他正面攻城的这些兵啊，一次强攻未成，刚刚下来，第二次还没等上去，就听城里边炮响，呜呜。韩昌心想，哦，炮响了，不用问，一定是高俊宝出来了，他在里边待不住了。你高俊宝要出来，我今天就跟你决一死战。韩昌手中一端这三股托天叉，哗啦啦啦啦啦啦，叉盘一响，就往城门那看着呢，就见城门左右一开，
里边涌出来几千宋军，这宋军瞅着显得那么格外的整齐，精神百倍。一对门旗闪过，后面挑出一杆大都旗，葫芦金顶，红绿飘带顺风之飘，大都旗周围镶着红火檐，白月光绣黑字，斗大的一个羊。大都旗下前面有200名飞虎军，200名藤牌短刀队，军卒们雁翅排开，随后出来一匹银鬃马，马上这个人头戴三叉帅子盔，朱红缨顺风飘摆，身穿18叶锁子连环甲，护心宝镜光闪夺目，外罩素罗袍，下绣海水江崖，内画山河地理，足蹬火头靴，肋挎宝剑，背别银装锏，背弓带箭，手端一条亮银虎头枪，长得剑眉虎目，鼻直口方，三绺墨然飘洒胸前。韩昌一看，这不是杨六郎吗？其实这杨六郎啊，刚才在城门洞里边还不这模样呢，因为他得装病啊。那马一到城门里头了，杨六郎在马上坐着直哆嗦。八王千岁一看，说：“寇准呐，看要不行的话，就别让他出去了。”寇准说：“非出去不可。他要装好了杨六郎，就把韩昌的兵退了；他要是装不好杨六郎，退不了韩昌的兵，那就让韩昌把他宰了。”所以这一开城门，就愣让杨六郎出来了。韩昌往杨六郎两旁边一看，哎呦，这两边还有2员大将，冰铁盔、乌油甲、皂罗袍、贴青马，长得是黑中透亮，亮中透黑。韩昌心想，这两人是谁呀？杨六郎以往是左有孟良，右有焦赞，今天这两个人还没见过。又一转念，是不是杨六郎啊？王强说杨六郎已经死了，他怎么又出来了呢？他手端钢叉，这个时候正在猜测犹疑进退未决的时候，杨六郎在马上说话了。六郎也看明白了，不说话不行了，双手一端虎头枪，用枪一点：“好你大胆的韩昌韩延寿，竟敢兴兵犯我疆土，本帅杨延昭在此，你往哪里跑？众三军往上冲！”杨六郎看了看董铁锤、宋铁棒，意思是让他们两个上。这两位不会骑马，从小就在地下跑，今儿个骑着马出来了，对付着上去的，这全是伪装的相。一听说告诉往上冲，俩人着急了，由马上蹦下来了，把马扔后边了，自个儿提溜铁棒槌、提溜铁锤就往前跑。宋军随后着哗，海潮一样就涌上来了。韩昌一看，不好，这可真是杨六郎，尤其他两边这两个黑的个，一说打仗撒腿往上跑，把马都扔了，这是玩命来的。这其中不定又有什么缘故。韩昌急忙传令，吩咐他的辽兵往下给我撤，不要中了杨六郎的诡计。杨六郎这么些天没露面，今天头一次出马，这一定是他早有安排了，他布下了天罗地网，想引我来就范。休想，我不上当。命令这船下兵退60里。这一下子，杨六郎在马上吩咐了一声追，高君宝带领着队伍尾随着韩昌是追杀了一阵，大伙儿得胜回城。杨六郎骑着马往回一走，一进城门，八千岁寇准亲自来迎接呀。刚到杨六郎的马前，杨六郎在马上就那么一歪歪，眼睛一闭，哭通就栽下来了。旁边有人赶紧把六郎给扶住了。六郎还得装病啊，他这一扶，寇准在旁边说了：“哦，坏了坏了，这下子给吓病了。”“哦，吓病了不要紧呢，我那有青黄汤，还有三合散，连喝再闻，保证好啊。快先把他搀扶回店房里边休息去吧。”这边得胜啊，韩昌呢，兵退60里，安营扎寨，真是惊魂未定，余悸未平啊。韩昌就骂王强，心想：“王强啊，你怎么弄的你呀、啊？杨六郎没死吗？你愣说死了啊？结果现在又出来了。”韩昌马上写了一封书信，秘密的差人乔装改扮，把书信送到东京，面交给王强，让尽快的弄清是怎么回事。这边呢，
韩昌在这儿扎着兵不动，做着预防，准备着怕杨六郎再来进攻啊，等着王强的信息。可就在等着这功夫，他手下有的辽兵就说了，说看见过那两个黑大个，怎么看见的呢？是跟着沙利金押送郑黑虎奔幽州的时候，在半道上看见的。那两个黑大个因为有特点，一个是右眼大左眼小啊，一个是左眼大右眼小。韩昌说这俩人是干什么的呢？辽兵就说了，据我们当时看见的，这俩人呢是放牛的。韩昌一听，什么放牛的？哦，合着我是让放牛的给吓退了六十里呀？不能吧，正在这游历的时候，去东京下书的人回来了。韩昌打开书信一看呢，是王强写来的，上边写着呢，杨六郎的确是死了，不过宋朝还有一个长得和杨六郎十分相似的人，叫任炳任谭惠，听说此人正在前线一带贩卖牤牛，你所看到的杨六郎很可能就是那个任炳装扮的。哎，韩昌一瞧，两头这么一对，韩昌心里明白了，啊，我这是真让牛贩子把我吓退了六十里。韩昌给气坏了，马上吩咐军兵进军荆州，带着队伍又杀回来，就这一撤一退，再往前面这么一攻，这可就进了三九天了，天气就冷下来了。韩昌呢，这次进攻特意又从北国新调来了八门红泥炮，我用炮轰，急了，架火炮攻城。韩昌的队伍这一回来，城里的八王高王一听说也着了急了，朝里的援军现在还没到，韩昌的兵又回来了，这怎么办呢？当天晚上就听城外边的炮呜呜呜，炮声隆隆，到了二更多天了，有军兵慌慌张张到里边来报，报王爷，大事不好了。怎么了？咱们英州城的城墙啊，让他们大炮给轰开一个大口子。八王一听，当时吓得是面如土色。